小毛，大不过节我都谈不到你，你忙得很呢。我出去那跟你妈妈说去不？然后你嫂子还帮你带礼物，我告诉你。谢谢嫂子，开心吧？你没准备礼物啊？你去我这，去嫂子，我要准备啊。小妹，你就坐这边呢，我哪来那么多？哎呀，连嫂子在旁边都想去坐的嘞。来，小妹。来，这小子今天有点暖了。你看不看？你这些就是他是美满 plus。对，别给社会了，有缘有份。哎，爹，问他爹爹吧，你等着找我干嘛？一件事，小麻子是不想跟他花，这是最后的原则，搞我这个牛吃的，对吧？再搞到月饼，你拿钱。来，我给你挑那蛋黄最多的，中秋快乐。